四大名著之一的《水浒传》第十六回，杨志押送金银弹，吴用智取生辰纲。相信大家无论读没读过《水浒》，品没品过《三国》，对这个故事应该都不陌生。职场鬼才梁中书在京城当大官的岳父，眼看就要过生日了，他和老婆一商量，得抓住这个机会讨好一下老丈人，便派心腹杨志押送一批金银财宝去贿赂岳父。不料半路却被梁山众好汉给截了胡，在酒里下了蒙汗药，麻烦一众护卫易如反掌地夺取了金银财宝。反正是孝敬岳父的嘛，爸爸们就笑纳了。当年我们在学习这段故事的时候，重点当然是在人民群众对于阶级剥削的勇敢抗争，但给我留下最深刻印象的却并不是阶级矛盾，而是在智取生辰纲事件中出现的关键道具蒙汗药。混在酒中喝一碗，须臾便嚼软，头重脚轻，任人宰割。这在冷兵器时代简直就是魔法攻击，大范围 AOE， 实乃杀人越货、作奸犯科之必备良品。那么在小说演绎之外，真实的历史中存在蒙汗药吗？蒙汗药又到底是怎么做的呢？带着这个疑问，我对历朝历代的文献进行了搜集研究，最后惊讶地发现，蒙汗药的确是真实存在的，而且制作蒙汗药的原料竟然并不难获得。关于蒙汗药这类可令人昏迷的药物，在各类小说演绎之中屡见不鲜，而更为可靠的记录则出自元代法律文书《元典章》。《元典章》全称为《大元圣政国朝典章》，为元代官修典籍，记载了自元世祖至元英宗至治二年间的诏令、判例等典章制度。其中刑部十二韬摸中便出现了李广志明朝摘取曼罗草麻子和修闷人的记载。一位名叫李广志的恶人独闷了苦主吴仲，夺其钱财，岂料法网恢恢，疏而不漏，东窗事发，遗臭万年，却也为蒙汗药的存在提供了佐证。而在清代刑事案件记录文献《刑案汇览》中也多次提到了蒙汗药，《刑案汇览略人略卖人37便记载了一次使用蒙汗药的恶性犯罪。林亚贵等人趁举办庙会之际，使迷药拐一幼女，后用剃刀断其手脚筋，用针瞎其双目，并强迫她乞讨来获取钱财，所幸女孩被熟人认出方得解救。林亚贵等人照以药迷人图财者斩律，均拟以斩立决。可见在清代的时候已有针对迷药犯罪的明确法律量刑，传人药方者按理应判斩立决，毒药迷人而未死者绞监候。清代政府对于蒙汗药的制裁可谓是非常严厉。除此之外，在《宋书》《后唐书》等史书中亦有相关记载，最早关于使用药物进行麻醉的记录甚至可以追溯到战国时期的《列子》。所以说蒙汗药不但是真实存在的，而且使用的历史可能非常久远。那么另一个问题就来了，蒙汗药到底是怎么做的呢？其实在查阅了大量的史籍与古代医书之后，我基本可以确定蒙汗药的配方与使用办法，但毕竟传人药方者按例是要判斩立决的，所以这里呢我就挑其中一位比较典型的同时也已经公开的药物来给大家介绍一下。这里我们首先要介绍一位日本人华冈青州，他生活在江户末期的日本，是一位著名的汉医学者、外科医生。之所以提到他，是因为他被誉为全世界首位使用全身麻醉并成功完成乳癌手术的外科医生，比西方现代麻醉学创始人之一的摩顿还要早40年。而华冈青州所使用的麻醉药主要原料便是曼陀罗花。曼陀罗花是茄科类曼陀罗属植物，又名醉心花、山茄子、朝鲜牵牛花，原产于墨西哥，相传由印度传入我国，目前广泛的分布在江苏、浙江、福建、两广以及四川地区。曼陀罗花整株有毒，主要成分为东亮荡碱及少量阿托品。而东亮荡碱是一种药理作用极强的生物碱，可用于阻断副交感神经、中枢神经系统抑制剂，临床常用为镇静药，可用于麻醉、抗晕车晕船、狂躁性精神病等情况。误食曼陀罗花可导致躁动、头晕、幻觉等症状，但在经过特殊的加工之后便可以作为麻醉药的原料，
而它也正是颇具神秘色彩的蒙汗药的一位重要原料。据《宋史·杜起传》记载，宋仁宗元宝年间，杜起任真州通判，时逢广西发生叛乱，杜起出兵镇压，假借招安之名，在环州宴请叛军，席间置曼陀罗花酒中，饮者皆昏醉，后将叛军一网打尽，杀70余人。这便是一次曼陀罗花用于军事用途的记载。在其他大量的古代医书中，也常能见到使用曼陀罗花制作麻醉药的记录，所以基本可以确定曼陀罗花就是蒙汗药的重要组成部分。日本汉方医师华冈青州以曼陀罗为主要原料制作麻醉剂的方法，大概率也是由中国传入日本。不过再次强调一下，曼陀罗花仅仅是蒙汗药众多组方中的一味，其他组分现已被国家严格管制，普通人难以获得，而且民间工艺制作的麻醉剂基本上均为口服给药，并没有传说中的吹一口气拍下肩膀就能把人迷晕那么神奇，所以各位没必要过度担心，但仍然要记得陌生人给的饮料千万别乱喝哟。好，那以上就是本期内容，如果你喜欢的话，请点赞、投币、收藏或长按点赞，一键三连。这里是青雾中医，我是莫胎，咱们下期再见，拜拜。